桂林里苦林坪是许多民众选择运动的好路线，为鼓励民众能多多走出户外来运动并美化环境，日前竹山镇歌唱协会与茶茶公关怀促进交流协会也选择在此办理进山健行活动。办这个活动就是因为现在爱运动的人很多、因为这条路是大家正正面在行运动都会选择这条路来行，再来就是因为我们歌唱协会都在室内在唱歌而已，就有这次的活动让大家可以走来室外可以做一些运动，又可以保护这个环境的卫生。我们这次的人不只跟我们歌唱协会的人而已，我们就是地山的地面，我们都会跟他们说，主要是说为了自己的健康都可以来做进山的活动，我们哪少希望说大家哪少可以身体哪健康。自然环境的维护需要仰赖各位民众一起来努力，茶茶公关怀促进交流协会理事长张秀华也希望透过活动加强民众不乱丢垃圾的观念。这进山活动对我们班地来说也很重要的，因为我们去到哪是不是选的班地上都是很多，我也是用随手把它带下山来所以这个活动我总好参加了，因为这样大家可以把那个整理干净把环境整理好最重要，这样希望说透过这次的那个活动大家要注重一下我们居住的地方或是山上，到山上烤肉或做什么都是记得把那个垃圾带下山。先远友好感谢两个单位能够合力办理这样有意义的活动，也希望日后镇内能有更多团体响应办理，带领民众健行强身美化环境，并将竹山镇优质美景推广出去。在于我们竹山来讲，其实一直以来的话是有很多很好的一些景点跟区块值得大家一起来去关注，不仅是这一次举办这样子苦林坪的一个进山的活动，还有更多的一些路线跟地点，也期待我们竹山许多朝气蓬勃的社团大家一起来认养，嗨平常这样子做一个年度的一个举办，还这样子我相信整个一个竹山不仅是在进山也好进溪也好，但是除了达到身心健康的一个目的，更可以推广许多竹山地区更深层的一些观光的路线以及健康的步道。议长何胜峰肯定活动规划的用心，也鼓励民众有机会都能够一同来参加进山这样有意义的活动，为环境保护工作贡献一己之力。记者卢宇凯竹山采访报道。